大成名作小区在萧山市新北路。王女士说，她平时住在临安，当时是听到中介的消息，说大成名作小区在做车位促销，地下二楼的车位原价188,000，只卖155,500，她挺心动的。你当时在临安啊，有没有想过买在杭州这边？当时这样的合同上面啊，有写着就是啊，15个月之后或16个月之内未涨价或低价的情况下啊，它是原额退款的。那么我是比较相信这一款。王女士当时付了全款，签了一份车位买卖协议。她说，小区开发商是杭州一方房地产开发有限公司，买卖合同也是跟杭州一方房地产开发有限公司销售部签的，钱打给了销售部一位张总。对方后来负责将车位出租一年，每月租金500元，3个月一付。前段时间因为自己急着用钱，王女士就想着把车位卖了。后来我挂在那个就是大成名作边上的那个房地产，那我这是这样的，因为自己用钱嘛，所以说我也不想多赚钱，所以说我以底价就是像16万左右啊，想把这个车位给卖掉。但是过了大半年，就是没有人跟我联系，我放了14万都没有人要。王女士提出退款，可她说那名张总拒绝了。在大成名作小区地下车库，记者发现停的车不多，比较空。小区旁边一家中介的工作人员说，这里的车位不好卖。地下二层大概15万左右吧，地负一层的话，之前也有人挂15.5万到16万左右，但是成交的比较少，买车位的比较少。为什么这块是不常人住？不是，因为这块出租的房东比较多，都是做单间出租的，所以说旁边上班的都是坐地铁上班，所以说很少有买车位的。大成名作售楼部的门上了锁，王女士带记者找到杭州一方房地产开发有限公司的办公地点，门也关着。记者电话联系上那名张总，他说自己在绍兴出差，当时是开发商授权自己销售车位的，协议上的内容他也认可，但他表示车位现在并没有降价。因为我现在卖给人家都18万，17万、16万，都这个人也都不涨上去的。这个是我卖给客户都是有依据有合同的。地下二层现在卖多少钱？现在我现在也是卖16万。这边有个业主啊，说他可能前段时间也是急需用钱的，旁边中介就是挂到14万都没有人买。你这个14万没有人买，有人买，这个是我们两个是直接问题，还有一个他怎么个放法，这个放在哪里，对不对？张总说，现在车位出售的市场行情确实不太好，但希望王女士不要心急，她也在帮忙想办法。先把他们能租掉的先租掉，第二能卖掉的优先考虑把他们卖掉。您说您帮他卖多久能卖出去呢？那这个事我跟你讲，这个事我要根据这个那个情况来处理。我现在打包票我不能打，投资需要是时间的，也是需要心态的，你说对不对吧？王女士提出，按照合同，现在正好是在签完合同的15个月后到16个月之间，如果现在不退，之后就更说不好了。她找到萧山区住房和城乡建设局房产科的工作人员记录了情况，表示大成名作小区是商业性质，40年产权，车位买卖协议这种说法不合规，准确来讲应该是车位使用权转让协议，这件事情他们会介入处理。188黄金眼镜报道。